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来进行 CDN 的这个 HTTPS 的相关的设置哈。那可以看到，在这面有个设置的标签儿。那在最后面呢，我们点击修改。那在这里面呢，我们点击开启 HTTPS。那证书这里现在是没有，我们选择自定义上传，起一个名称 test。那这里面呢，我准备了一个证书哈，但是这个证书呢，不是颁发给这个域名的，我们只是为了这个测试一下。公钥复制下来。粘到公钥的里面，好，然后私钥复制下来，粘贴到这个私钥的里面哈。OK，然后呢，我们这里面可以有一些这个跳转的设置哈。默认的就是你用 HTTP 就是 HTTP，用 HTTPS 就是 HTTPS。那如果你点这个强制跳转的话，那你就是如果用 HTTP 的话，它可以到 HTTPS 啊。如果你用这个的话，那 HTTP 可以到达 HTTPS 啊。那我们选择默认，点击确定。好，来提出证书重复啊。这个我们来，因为证书之前我上传过哈，所以那我们就去选择一下就好了。test 一。好，哦，我刚刚更改了一个域名，然后更改了一个证书的名称，然后我证书生成成功了哈。那我来再访问一下我们的这个网站。我使用 HTTPS 协议哈，HTTPS，好，写吧，1.jpg。那其实是可以访问的哈，可以访问的。那它提示我这个证书是不安全的，然后是无效的。为什么无效？我们可以看一下啊。我的这个证书呢是颁发给这个域名的，但是呢我现在的域名是这个，所以说域名和证书是不匹配的，所以说它提示我们是一个无效的哈，无效的。那我们只是为了这个测试，所以说这里我们可以忽略。这个功能的话，我们现在是测试成功的。